你知道我以前遇过一个状况，是我曾经有一次要出外景的时候玩游戏，然后那时候也是咳嗽咳到一个不行，痰超级多，然后当天晚上一个惩罚，他们就惩罚输的人要喝1整杯的各种不同奇怪的东西套了给你，然后就有白萝卜汁、有蒜泥、有辣椒、有胡椒，什么全部都加上去，然后我就咳嗽喝1整杯啊，好不舒服，隔天痰都没有了。啊！我就一直在想说那一整杯里面是什么东西，后来我就跟我身旁的医师朋友就去分析，唯一有可能他觉得是白萝卜汁。哦，白萝卜好像有杀菌的效果，所以我当下喝那一杯下去之后，痰都没有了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每个人都有用，但对我来讲，后来我就如果有感冒有痰的时候，我都这样试。可不可以请我们医师帮我们判断一下，这个偏方是真的有效吗？如果真的要杀菌用食物，有点困难。可是有很多的食物，包含里面有很多丰富的维生素。那有一些维生素的时候，它确实有讨论到像维生素 C 这些能够缓解一些感冒的症状。所以里面可能有很多东西都有维生素 C。因为那一杯通常那种惩罚都会做一大堆青菜啊、水果，所以维生素 C 超丰富的。我要问一个问题，有带健保卡吗？你现在在整间求助。我阿嬷有一个偏方，就是啊，你要用那个洋葱洋葱炖3颗的大蒜，然后还有苹果。哦，真的啊，然后炖那个水喝，这样很有效哎，也是吃它的肉，然后喝它的汤。啊，我怎么听到还有梨子？啊，梨子梨子加冰糖，加冰糖嘛，对，然后橘子是要烤。哦，烤橘子，对。但偏方都是比较不可考啦，还是建议大家都去找医生去好好。对。